相信大家都有玩过娃娃机，当然我也有玩过。那我一个男孩子其实对里面的娃娃不感兴趣，通常都是给女朋友为了他们想要的娃娃才去玩的。但是今天不一样，我是为了自己才去玩的，因为机器里面不是娃娃，而是我喜欢的球鞋。我现在要去玩的这个娃娃机呢，是在我身后的这家鞋店，叫 Urban Necessity，是在拉斯维加斯的一个mall里面。如果你来到拉斯维加斯，你要找到这家鞋店，你就可以在 Google Map 上面输入他家的这个店名，然后你就可以找到这里。那我现在就要去玩这个抓球鞋的娃娃机。Oh yeah, round and round, round and round.Stronger than ever. Back to get wrecked. All respect to those who break their neck to keep their hopes in check. Cause though they sweat a brother majorly. And I don't know why your girl keeps. 我多么希望我家的鞋柜是这样。有人中了。I'm 10 bucks, man. Woo! Woo! 一起站五人。He lived up to it. The first time. 他。Woo! 他中了。Woo! Yeah. 5块钱玩一次，然后他就玩了10块钱，然后就中10美刀换800块钱的 easy。Oh my god！ 哇 ！This one size？ 哦 ，Yeah， we're getting 2 same size。哦，好。而且还是可以选码的，就是你中的那一双，如果不是你要穿的那个码数，你可以换你想要的码，真是太幸运了。Thank you. Can you see the Instagram? 啊，也是。我现在要先从这台机器玩起，因为这台机器是1块钱的，先找一下感觉，然后待会再玩5块的。要什么吗？先找到你想要的位置。放倒了，我今天一定要把它拿下。大大。你要看清楚它了。
啊，他就上去了，总感觉他就到那个点了，总感觉他会有一点点往上。这边这两台机是五块，这个是五块，然后这个是五块。我想要那双。虽然我什么也没得，但是我相信下一次我一定会拿到。那好了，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球鞋收藏，或者你想来美国游玩，订阅我的频道，我将会分享美国好多好吃好玩的东西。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